高雄巨蛋。哎、欸，真的耶！哦，等一下，等一下，苏伟已经止不住了，阿迪也止不住了，忍住。我们五个人能够因为有你们的支持，还可以重新站在这里唱歌跳舞给你们听，给你们看，我们才是此生无憾。谢谢你们，你们好棒哦！好想你，去放手追寻，好想你，爱无懈可击，我相信，思念坚定，在某年某月某一天有疯狂的记忆，好想你，守护着爱情，好想你，故事再继续在这里，我只想说，这是唯一给你的歌曲。我每一次看到这个满满的满满的星空的画面，都会久久不能自己，很感动，比天空的星星还要美。而且刚感触蛮深，因为这一次这个手机的灯海是我们五个人在我们自己的演唱会上算是第一次，对不对？因为我们以前那个年代手机没有灯嘛。不要讲出来啊，有彩虹，彩虹高雄，哎、欸、真的耶。红，等一下，等一下，哇，这个顶灯收音、哦、哇、哦、我看到了，我看到了，哎、欸、这算是惊喜吧。哎、欸、苏伟已经止不住了，阿迪也止不住了，忍住。其实忍住这句话，我是每一次在唱的时候想，我们一定要再回来。大家知道，我们每次在上场前的加油，我们真的都告诉我们自己，每一场都是最后一场。但是我真的很希望，我可以一直唱歌 ，Energy 可以一直唱歌给大家听，好不好？这个真的有吓到我，你们真的好烦啊。因为我想说第四场应该还好，然后我们这一次在复出，其实有很多粉丝朋友们在告诉我们说，他们能够再看到我们五个人，他们觉得他们此生无憾了。其实我想要说的是，我们五个人能够因为有你们的支持，还可以重新站在这里唱歌跳舞给你们听，给你们看，我们才是此生无憾。谢谢你们，你们好棒啊！